好，Ken，今天我们聊什么？你好，Lin，我们聊一聊怎么学好中文吧。太好了，我想学好中文，但是常常不能坚持。很多人都是这样，没关系，我们慢慢来。你觉得学中文什么是重要的？有目标，用对的方法学，坚持，这些都很重要。目标，我有目标，我想说的像中国人一样。这个目标很好，但是太大了，我们需要小一点的目标。什么是小目标？比如今天学5个词，今天说3句中文。听起来很容易。对，容易才能做到，做到了才能坚持。我以前总是想，我要学很多。然后你就累了，对不对？是的，学2天就不学了。这里很重要的点是，每天的目标要小一点，这样才能学得久。每天的目标要小一点，这样才能学得久。我喜欢这个。还有，先做再做好也很重要。我常常想说的最好，所以不敢说话。学语言不可能一开始就最好，我怕说错。说错没关系，重要的是你说了。我明白了，先说出来。对，你可以每天说一句，一句也可以吗？可以，因为你在养成习惯。习惯很重要。对，习惯比心情更重要。心情不好也要学吗？要，哪怕只学3分钟，3分钟能学什么？听一点中文，跟着说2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原来这样就可以了，也很重要。对，很多人不是不聪明，是太累了。我懂，我常常觉得累。学中文的方法也要简单。学中文时，一件很重要的事，就是要先多听，对吗？对，先多听，耳朵会慢慢熟悉。耳朵会熟悉，是什么意思？意思是你会越来越听懂。可是如果我听不懂怎么办？没关系，先听声音，听语调，我以前只想听懂，所以很着急。这就是第3个重点。慢一点反而更快。慢一点反而更快。如果你着急，脑子会乱；如果你慢一点，脑子会更清楚。这好像也是生活的道理。学中文也是生活，把中文放进生活里。怎么放进生活？比如早上说早上好，晚上说晚安。我可以对自己说吗？当然可以，对自己说也是练习。这个办法很好。还有看到东西的时候，用中文说它的名字。比如这个杯子。对，你说杯子，再说这是杯子。杯子，这是杯子。很好，你在用句子学习。我以前只记单词。只记单词容易忘记，用句子学不容易忘。那我每天学多少句子？好。2句到5句就很好了。我怕记不住。记不住很正常，我们要复习。怎么复习？今天学的，明天再看一遍，3天以后再看一遍。要看很多遍啊。对，学语言就是看很多遍，听很多遍，说很多遍。听很多遍我可以，说很多遍我不敢。那我们做一个很小的练习吧。什么练习？你跟着我说3句，很简单。好。第1句，我在学中文。我在学中文。第2句，我每天学10分钟。我每天学10分钟。第3句，我会坚持。我会坚持。很好，你已经说了3句，你做到了。真的不难。对，难的常常不是中文，难的是开始。开始以后就会容易一点。对，每天好一点，今天比昨天好一点。这个想法很好。
学语言要轻松一点，对自己轻松一点。我以前对自己很严格，严格也可以，但是也要有开心。怎么才能开心？用你喜欢的东西来学，比如你喜欢运动，就看中文的运动内容，我喜欢旅行，那你就学旅行的词，比如飞机、火车、酒店，我也喜欢吃，那就学米饭、面条、水、咖啡。这样学我会更想学。对，你想学比你应该学更重要。我懂了，我不要总说我应该学，你可以问自己，我为什么想学？我想和朋友说话，我想去中国旅行。很好，这就是你的力量。力量是什么意思？意思是它会帮你坚持。我以前没想清楚。没关系，现在想清楚就好了。我们说说发音吧，我最怕声调。声调重要，但是不用一次全学会。那要怎么学？先多听，听别人怎么说，然后跟着说。我跟读的时候，觉得自己说的不好听。很正常，你在练习你的嘴，嘴也要练习。我以前只用眼睛学，学中文要用耳朵，用嘴，也用眼睛。三种一起用。对，我们用一个方法，录音。录音，录我自己的声音吗？对，你说一句，录下来，再听。听自己的声音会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也没关系，你要习惯。习惯以后就不怕了。对，你会发现，你越来越好。这样我会更有信心。对，信心不是想出来的，是做出来的。这句话真好。我们说说单词，你觉得单词多吗？太多了，我一看就头疼。那不要看所有的，只看今天的。只看今天的就好。对，今天3个词，然后用句子。我可以学。喜欢，想，在。很好，这3个很有用，可以说很多句子。比如，我喜欢咖啡。对，再说我想学中文。我在看书。很好，你看句子很短，但是很真实。真实很重要。对，你学的句子最好和你的生活有关系，这样我会更想用。而且你会记得更快。我有问题，我学了就忘。忘很正常，我们的大脑就是这样。那我是不是不适合学中文？不是，忘不是坏事，忘是告诉你要复习。告诉你，这个词很好。你可以用一个方法，今天学，明天看，3天以后再看。我想用手机做，可以，你也可以写在纸上。写下来会记得更清楚。对，清楚很重要，清楚了你就不累。我以前不太清楚，所以每天脑子很乱。那我们再说一个重点，少一点更清楚。少一点更清楚。学太多，你不知道什么是重要的；学少一点，你知道什么是重要的。重要的，我要学重要的。很好，那什么是重要的？对刚开始学的人来说，是句子。句子比单词更重要。对，因为你学句子就能说话，你能说话就会有我做到了的感觉。我做到了的感觉，会让我更想学。对，学习是一个好的圆圈。好的圆圈是什么？你学一点，你用一点，你觉得好，你再学一点。我喜欢这个圆圈。那我们说说环境，环境也很重要。环境，比如在哪里学？对，比如把中文放在你看到的地方。我可以在桌子上放一张纸。对，纸上写今天的3句中文，我每天都能看到。这样就会提醒你。
提醒很有用。我可以把手机语言改成中文吗？可以，但是别太难。你先改一点也可以。我懂，少一点。对，你看，我们一直在说少。小目标、小习惯、小方法。对，最后会变成大进步。我想问，怎么知道我在进步？好问题，你需要看得见的东西，比如什么？比如你每个星期录一次音，3个星期以后听，我会听到不一样。对，你会更清楚、更好听。我还想要一个方法，不想学的时候怎么办？你可以做最小的动作，只做1分钟， 1分钟做什么？打开中文，看一句话，听一句话，然后就可以停。停也可以。可以，因为你没有停下来不学，你只是学的少。停下来不学很不好，学的少没关系。对，只要你没有停，就一直走在学习的路上。走在学习的路上，这句话很好。学中文不是比赛，是旅行，慢慢走。我以前总是和别人比，你只要和昨天的自己比。今天比昨天好一点。对，最后我们一起总结一下。好，请你说。第一，关于目标，目标不用每天定得很大。你要知道，你为什么学中文，不用做到最好，先轻松的开始。我明白了，小目标，先开始。第二，关于方法，先做最重要，做着做着就会更好。学习的顺序是，先听，然后说，再用句子、单词、发音、句子可以一起学。把中文放进生活里，用你喜欢的东西来学，慢一点也可以，重要的是每天学一点。听、说、用句子，每天一点点。第三，关于坚持，不是你不努力，是你的方法可以更好，让中文经常出现在你眼前。今天学的，明天看一遍，3天以后再看一遍。不想学的时候也没关系，先做1分钟，看一句，听一句，说一句。你每天这样做，中文就会变成习惯。我懂了，每天1分钟也是坚持。对，最后一句话，你一定可以。我一定可以。谢谢你，Ken。不客气，我们一起加油。